用微光照亮夜晚，用温暖温润心灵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女儿从出生就患了全世界最罕见的心脏病，刚好丈夫是这方面最顶尖的专家。女儿病情加重，被送进 ICU 的时候，我打电话给谢怀，接电话的却是他的情人。老公，你快回来，救救星星，他快要不行了。电话那头的谢怀一脸不耐烦，你能不能不要再无理取闹了？天天拿女儿的病威胁我，有意思吗？后来女儿永远离开了我。谢怀回来看到她的遗体时哭疯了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病人的情况非常紧急，最好快点找这方面的专家来做手术。医生快步走出来时面色焦急，但接下来的那句话让我原本就悬着的心彻底揪紧。但是女士，很不幸地告诉你，我们医院目前有把握做这个手术的医生在2万公里外的国家出差，1小时内根本无法赶回来。医生面露难色，请问你们其他医生做这个手术成功的概率是多少？我不甘心地问。没有成功案例。医生的话让我不知道应该庆幸还是心慌。全球会做这个手术的医生一共有3位。据我所知，您的丈夫谢怀恰好是这方面的专家。事不宜迟，还是抓紧联系吧。好的，我马上联系谢怀。我立马拿出手机，双手颤抖着拨通了谢怀的电话。电话响了很久，终于接通，但电话那头却是熟悉的女声。找谢怀干嘛？他在照顾我和欣欣。挂了。季言说完就打算挂断，我急切地阻止了他。别挂，求你了，把电话给谢怀。谢星心脏病发作了，需要他赶来医院做手术，求你转告他。过几秒后，我听见了电话那边传来谢怀模糊的声音：谁打电话给我？有什么事？没事，就是一个推销电话。季言娇娇地回复他：你就安心照顾欣欣吧。季言，求你了，这不是开玩笑。我焦虑恐惧的快要站不住了，恨不得自己有瞬移的功能，马上把谢怀救过来。只有1小时的时间。许英，如果真的很紧急的话，你就亲自过来我家和他说吧。他骄纵道。说完后，他就挂了电话。我根本没办法去计较太多，这1小时内星星的生命是最重要的，其他的感情都要为他让道。我迅速拦了一辆车，告知了司机地址后，我看了眼时间，只剩45分钟而已了。许英女士，你快说些话，鼓励一下你女儿，她心跳骤停了。医生突然给我打来电话，快准备心脏复苏。电话那头是医生兵荒马乱的脚步声和设备的滴滴声。星星，再等等好吗？妈妈马上就把爸爸带过来给你做手术。会没事的，妈妈爱你，我的宝贝。等回去，妈妈带你去冰岛探险好不好？妈妈知道你最期待这个了。电话那头始终没有回音。我的心像是掉进了冰窟里。终于到了季言的家，我急促地按响了门铃。按了接近1分钟后，门终于开了，是季欣，季言的女儿。她走路看起来不怎么自然，她对我没有什么好脸色。我管不了太多了。我在偌大的房间里环视，试图寻找谢怀的身影，但接下来的一幕深深刺痛了我的双眼。明明是正午，但室内拉着窗帘，在氤氲的灯光下，我看见沙发上抱着的2人。季言的脸上泛着潮红，像是醉得不轻，软骨头似的赖在我的丈夫谢怀身上。2人旁若无人般肆意接吻。那个女人柔情地喊着谢怀的名字，我的丈夫稳稳扶着季言纤细的腰肢，
帮他拂开凌乱的发丝，耐心地一声声应着：“谢怀叔叔和妈妈，你们快别恩爱了，有客人来了。”欣欣带着笑意的话语打断了他们。谢怀看见我的那一刻，慌乱地愣了一瞬，但很快就恢复正常。他脸上带着温柔的笑意，很快转变成了厌恶，一脸不耐烦，没好气地对我说：“你来干什么？我都跟你说了，我和纪言没什么。你还查岗到纪言家里，你就是个跟踪狂。”我不理他那些刺人的话语，焦急地央求他。谢星的病情加重了，医生说这个手术只有你能做，只剩下半小时的时间了，你快跟我走。我伸手想拉谢怀走，但他大力地甩开了我的手，不耐烦地吼我：“你能不能不要再无理取闹了？我是谢星的父亲，也是他的主治医生，他的病情我最清楚。真的，医生已经下病危通知书了，谢星的命在你手上。”我怕谢怀不信，立刻对天发誓，如果我说的有一句假话，我马上就下地狱。谢怀好似被我坚决的态度说动了，搅动了一下，像是要跟我走。纪言从沙发上懒懒地站起来，挽着谢怀的手臂，拦住了他：“许英，我知道你对于我抢走谢怀心里不舒服，但是你也不能为了吸引谢怀的注意力，拿自己女儿的生命来开玩笑啊！谢星肯定不知道在哪里活蹦乱跳呢。谢怀说的对，你根本就不是一个称职的妈妈。”谢怀原本因为我发誓而松动的态度，瞬间被纪言的一句话改变。他起身，打算亲自把我赶走。行了，谢星的心脏病快要痊愈了，你快回家陪他，不然他该害怕了。你要注意盯着他的学习，不要因为心脏病就把这个当作借口。他一个有病的人，更应该努力学习。谢怀一数落起这些无关紧要的事情，就停不下来。我打断了他，我看着所剩无多的时间，没有丝毫犹豫地跪下了，放弃了尊严，只希望谢怀可以去救救我的女儿。我苦苦哀求道：“谢怀，求你了，只要你去医院救救谢星，我就跟你离婚。”我知道纪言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要挤掉我的位置，这也是谢怀之前跟我争吵的事情。只是我之前一直对这段感情抱有期待，以为谢怀迟早有一天会回心转意的。但是现如今一切都不一样了，只要谢星在我身边，其他的事情都无所谓。听到这句话后，纪言立马装作善解人意地跟谢怀说：“谢怀，你就去吧，欣欣这边没关系的，我自己可以照顾她，只是一个小小的伤而已。”就在我以为有希望的时候，谢怀痛斥了我：“你想让所有人都陪你一起过家家吗？”谢怀把纪欣轻轻地拉过来，极其疼爱。纪言挑衅地看了我一眼，眼底流露着肆意的嘲弄。他指着纪欣的脚，欣欣的脚因为和谢星争吵，不小心滑到了玻璃了，伤到了动脉。你不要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，谢星的脾气你也应该好好管管了。伤害同学的事他也干得出来，我回家肯定得好好教育他。心脏病，我看他好得很。谢怀冷哼一声，我为了补偿谢星对欣欣的伤害，在这里这么辛苦地照顾你，却在这里胡闹。他不依不饶：“谢怀叔叔，我真的没关系的，你去吧。”纪欣坐在沙发上，小心地抚摸着自己脚腕上的纱布，眼眶内假兮兮地蓄满了眼泪。谢怀搂住他的肩膀，并愤怒地瞪着我：“许英，够了！你要把所有人都逼死吗？滚出去！你要吃醋就去超市买，不要在这里发疯。这种情况我不允许发生第二次。谢怀，我们走吧。我们去医院给欣欣的脚再看下有没有伤到骨头。”纪言和谢怀越过我，
我痛苦地爬过去，从后面抱住了谢怀的腿，不让他走。谢怀，求你了，救救谢星，他真的会死的。我已经泣不成声，瘫坐在地上。谢怀毫不留情地踹开我，头也不回地背着欣欣走了，身边还跟着季言。这时，医院里打来了电话，我手指颤抖地接通，医生的声音里满是沉痛。对不起，许英女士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你来医院见你女儿的最后一面吧。我挂电话后发了疯似的赶去医院。我食言了，我没有实现对谢星的承诺，没有把爸爸带过去给他做手术。当我赶到医院时，我的谢星已经变成了一具冰冷又僵硬的尸体。我无助地抱着谢星的尸体嚎啕大哭，直到哭晕过去。我在谢星的墓碑前呆坐了整整3天3夜，直到墓园的工作人员发现我后，让警察强制把我送回家。我本想休息，可是当我闭上眼睛时，我的脑海里都是我的谢星。他3岁时奶声奶气地说：“我最喜欢妈妈了。”8岁上小学时抱着我不肯进校门，妈妈，我想陪着你。去年生日时说，我会永远以妈妈为榜样，她是这个世界上最最可爱的小女孩，是我的天使。谢怀、季言和他的女儿3个人都是罪魁祸首，是杀死谢星的凶手，我不会放过他们的。我并不知道谢星为什么会和同学起矛盾。我那时接到学校的电话时便惊慌失措地把他送往医院，根本来不及了解前因后果。我花了整整1周的时间才振作起来。我要为我的谢星讨回公道。我去学校找了谢星的班主任老师，要求看监控。学校当然不想让这种事情影响自己的声誉，马上就答应了。监控画面显示，季欣和自己的小跟班经过谢星的座位时，把他的东西全数装作不经意似的推到地上，而谢星从外面回教室时刚好目睹这一幕，两人就争执起来。谢星不小心碰到了杯子，杯子碎片喷溅在欣欣脚腕上，这就是谢怀口中所说的重伤。欣欣推了谢星一把，我的谢星就倒在地上不省人事。监控没办法监听，我也看不见他们的口型，看样子只是发生了一些普通的口角。但是直觉跟我说，不对，谢星不是这么脆弱的人，他在我的教导下大方自信，他才不会因为普通同学间的小打小闹而崩溃。他的去世肯定和欣欣说的话有关，当面去问季欣，他肯定不会承认。我便从星星的同桌入手，他跟我详细描述他们的吵架内容。季欣用谢怀和他的妈妈在一起很恩爱这件事刺激谢星，还说谢星是一个虽然有爸爸，但是相当于没有爸爸的孤儿。真正刺激到谢星的是那一句：“你的妈妈是小三，是贱人，不被爱的那个人才是小三。”听到这些话时，我瞳孔紧缩，心痛到无法呼吸。我是在大学的时候遇到谢怀的，他是我的学长。我们只有在参加比赛、进行小组讨论的时候才会有交集。我对谢怀本来并没有丝毫男女之情，直到那天晚上，我陷了进去。我的父母在我上大学的前一天出车祸去世了，留给我的是他们欠下的贷款。我为了早日还清这些钱，选择去酒吧当调酒师。但我进出酒吧的照片，还有我调酒的照片，都被拍下来流传到学校的网站上。我根本没有树敌，也没有和同学们起矛盾，但是上面的帖子和评论还是对我恶意揣测，做什么不好，一定要去酒吧当调酒师。听说在酒吧工作的人没有一个是干净的，就算是缺钱，也不应该这样干。
我就说他看起来就不是什么好人。但这些恶评都在谢怀帮我澄清之后都消失了。他在学校网站上发了一个帖子说：许英是我的人，嘴巴放干净点，有什么疑问都来问我。当我得知这件事时，我非常感激他，想当面谢谢他时，他却只是羞涩地笑了笑，像是情窦初开的小男孩。不用谢我，我只是看不惯他们那么诋毁你。谢怀宠溺地笑着，轻轻地摸了摸我的发丝。自那后，我和他的关系越来越近，他也在我身旁，像骑士一样守护着我。我们俩一起上课，下课会一起吃饭。谢怀的兄弟们都说他是我的小跟班，他也只是笑骂着。后来我们顺其自然地在一起了。谢怀给我承诺的是一辈子都会爱我，但是这一切都因季言的到来而改变。谢怀给我发了消息，让我过几天回家，他有事情要跟我说。刚好我也有事情要和他说，是时候和谢怀离婚了，做个了断。我一进门，谢怀就朝我这边大力丢了一个玻璃的烟灰缸，玻璃碎片四溅。季言贴在他身旁，好巧，季心也在。3个杀死谢星的凶手都聚齐了。你带着谢星一天天的去哪里鬼混了？保姆说你1星期都不在家，你最好不要出轨，不然我会让你生不如死的。我上下扫视了一眼他们搂在一起的动作，谢怀似乎也觉得这样子说有些站不住脚。我的眼神里满是嘲弄，但只是沉默着不回话。你是哑巴吗？谢怀冷漠地看着我。谢星呢？怎么没和你一起回来？还没成年就去鬼混，和你之前一模一样，有其母就有其女。谢怀恨铁不成钢地瞪着我，他居然拿着我的伤疤来刺痛我。这一刻的我终于爆发了出来：谢星死了，你满意了吗？说出这4个字时，我的眼泪像断了线的珍珠一样不断地往下掉。谢怀皱着眉头看着我，冷声道：许英，不要闹了，你一定要诅咒自己的女儿吗？以后不能让谢星跟你在一起了，省得被你带坏。我让你回来是想让你带着谢星向欣欣道歉的，你快打电话把谢星叫回家。谢怀坐在沙发上对我发号施令：是啊，许英，你就带着谢星和我们道个歉就可以了。谢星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不是你闹脾气和谢怀开玩笑的筹码。哪有一个称职的母亲拿自己女儿去世这件事开玩笑的？季言在旁边假装善解人意地劝我，还要我说几遍：谢星死了，谢星死了。我崩溃地朝他们大喊：我只恨现在我的手上没有一把刀。这一刻，我想和他们同归于尽，为我的谢星陪葬。你再胡闹就滚出去！谢怀抬起手想扇我一巴掌，那你就去医院查证一下就知道，就你工作的医院。我冷漠地看着他们3个人，要是让我知道你在说谎，你会付出代价，代价就是你这辈子都不可能见到谢星了。我冷笑着，但是绝望的眼泪却从眼眶里喷涌而出。接着，谢怀半信半疑地拨通了那家医院前台的电话，询问有没有一名叫谢星的患者。他还刻意打开了免提，想让我当众难堪。是这样的，谢教授，1周前中午1点，谢星小姐被送来医院就医，在1点54分宣告死亡，尸体已由其母亲许英女士带回进行安葬。听完前台护士小姐温柔平和又公式化的话语，房间里一片死寂。季言和季星假惺惺地发出惊呼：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谢怀囔囔着：我的女儿不可能去世的。他踉跄着后退几步：一定是你买通了医院的人。许英，你居然这么不择手段！他到现在还不相信我说的话。谢怀，
是你在执迷不悟，都是因为你们一个一个的冷漠无视。只要你跟我过去医院，只要你救他，我的谢星他就能活过来。你不是最擅长这方面的手术吗？我就要让谢怀愧疚，这样才能体会谢星所受痛苦的千万分之一。谢怀脸色惨白，说话有些哽咽。不可能，我最清楚他的身体情况了，他的心脏病已经快要痊愈了，只要不受重大刺激，就不会复发。是啊，不受重大刺激。那你要不要问问你好情人的女儿欣欣做了什么？关我什么事？这种事可不能污蔑我，我会坐牢的。欣欣连连摆手推脱，表情很不自然。我一字一句地控诉着他们的罪行。欣欣去挑衅谢星，告诉谢星他的妈妈是小三，还说他就像没有爸爸一样，告诉谢星他爸爸是他欣欣的。这他还嫌不够，最后推了谢星一把，他倒下去后就再也没有醒过来。我控制不住了，掩面哭泣，字字泣血。而你，季言，如果不是你一直在旁边拱火，拖住谢怀，我的谢星可能有机会醒过来。我愤怒地瞪着季言这个虚伪的女人。谢怀，你是最可恨的那个凶手。我对他大声吼叫，你漠视他，从来没有关心过他，让他名义上有爸爸，但是爸爸实际上不是他的，是刺激他的真正原因。你又有什么资格来说我是个不称职的母亲？你救了那么多人，不是从不失手吗？唯一失败案例就是我的谢星。你杀死了他，无数次他生病的时候，你也没有在他身边过。你在给你情人的女儿欣欣过生日，我跪下来求你，我说谢星要死了，而你因为这个凶手的脚腕被划伤了一点点，你毫不留情地离开了。都是你，都是你的错，我再也受不了了，崩溃着声讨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这些，如果知道的话，我一定不会离开的。我应该怎么赎罪？我以为我们一家人还有很多时间，是我不珍惜，我对不起你们。谢怀脸色灰白，整个人像是苍老了10岁。季言看见局势不对，又跳出来疯狂指责我，这关我们什么事？是你的女儿自己命不好，欣欣不过是说了实话，她自己听不得受刺激了，你还把错怪在谢怀身上，她都已经这么痛苦了，你闭嘴！我愤怒地吼他，我凭什么闭嘴？谢怀，你看这个疯女人，我们快走吧，我们不是要去游乐园吗？许英她吓到我了。季言掐着嗓子，娇滴滴地跟谢怀撒娇。下一秒，虽然在我的意料之外，但我却非常解气。谢怀转身愤怒地甩了季言一巴掌，滚出我家！都怪我受了你们母女俩的蛊惑，才导致我的谢星永远离开了我。谢怀，季言捂着印了5根鲜红手指头的脸，难以置信地望着谢怀，你居然打我，滚出去！谢怀没有丝毫动摇，我不，我才是这里的女主人。季言已经疯魔了，头发披散着，保镖，把人丢出去。谢怀不容置喙地下令道。最后，季言和欣欣被迫灰溜溜地离开了这栋别墅。别墅里重新恢复寂静。你把离婚协议书签了吧？我净身出户，我已经签好了。我的情绪已经逐渐平复下来了。我不会拿谢怀的1分钱，嫁给他是我这辈子做过最错误的决定，是耻辱。拿着他的财产，我这辈子都无法抹除这段痛苦的回忆。许英，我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谢怀轻声对我说，像是怕我生气般央求道。他的眼眶里蓄满了泪，一脸悲伤，握着我的手，双膝跪地，真诚地祈求我的原谅。谢怀，你说过你会爱我一辈子的，可是你食言了。我蹲下身，
拂开他抓着我胳膊的手。你知道吗？我最后悔遇见你，然后爱上你。我要让你余生都活在痛苦之中，为我的谢星祭奠你的余生，永生难忘。我说完后没有回头，步伐坚定地迈出这栋别墅的大门，留下谢怀跪在原地悲伤和痛哭。但是他的悲痛绝对没有我的深。这辈子的前38年，我没有为自己活过，前18年为父母而活，后来为谢怀和谢星而活。接下来，世界在我面前，我的人生是不受限制的旷野，随心而走。谢怀每天都来找我，我不开门，他便一直在门口等着。就这样过了2个月，他终于想通了，把离婚协议书签了，寄到我家。随着离婚协议书而来的还有一封信，只有简短的几个字：许英，祝你幸福。当然，我会幸福的。在全世界旅行的我，在旅途中遇到了一个很像谢星的女孩，我总是控制不住把对谢星的想念倾泻在她身上。和她相处了几天后，我知道这样不对，于是告别了她。谢星在我心里应该是无可替代的。收拾行李后，继续踏上我最后要去的地方——冰岛，去看看我和谢星共同想去的冰岛。冰岛不是尽头，是希望。曾经我一直认为冰岛是世界的尽头，风和山，冰与火，是大西洋与北冰洋的交汇，是雾与雪凝结出的避世岛屿。当我真正踏进这片土地的时候，好似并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孤独。谢星虽不在了，但他永远在我心中。在冰岛，我成为了自由自在的白日梦想家。时间渗透生命，生命变成死亡，即是永恒。在我回程的路上，我接到了一个电话，是谢怀的父亲霍克。许英，很抱歉，现在来打扰你。他苍老的声音里是熟悉的关心。听了霍克老先生说了来意后，我才知道是有关谢怀的事。谢怀在和我离婚后，天天酗酒，把胃给喝坏了，现在是胃癌晚期，时日不多。他还跟我说了季言和欣欣的现状。季言过惯了奢靡的生活，离开了谢怀后，他去给别的富商做情人。后来被富商的夫人抓现行，被报复死在了荒郊野外。而他的女儿欣欣现在经历了巨大的生活变故，已经疯了，在城市里到处流浪。谢怀的父亲霍克老先生是好人，真心的把我当成女儿，平时对我也很好。辛苦你了，许英，这都是谢怀的错。我已经批评过谢怀了，你能不能实现谢怀一个愿望？我知道这个要求很无理，但是没有办法。他快死了，死之前他想看你一眼，你可以和我过去看看他吗？霍克真诚地说，双眼红肿着。我犹豫了会儿，没办法拒绝老人家充满希冀的眼神。谢怀做错了就是做错了，但是我不会把对谢怀的恨意发泄在其他人身上。医生说谢怀只剩几天时间了。霍克和我隔着病房的窗户看着躺在病床上的谢怀。我推门进去，他感知到了我的存在。谢怀努力地睁开眼，挤出一抹笑容。许英，你来了，我很开心。他此刻笑起来的样子很像我和他初遇的那一瞬。他拉住我的手腕，叫我许英。我低低地应了声许英。除了这些对不起，我还有一个秘密没有告诉过你，现在要死了。我想了想，还是告诉你吧。你还记得大学时校园网站上发布的关于你在酒吧打工的帖子吗？是我发的。我想英雄救美，让你可以记住我。我那时见到你的第一面，我就爱上你了。我想方设法的想要和你产生联系，只能想出这个方法。我知道这个对你产生了巨大的心理阴影，对不起。我知道我并不是什么愚蠢的人，我在学校里并未树敌，
怎么会有人这么大费周章的来诋毁我？所以我猜到了是谢怀做的那些小动作，但是我那时是真的爱上他了，并不计较这些。对我来说，爱情都是手段，还有忌言的事情。对不起，我那时不知道为什么鬼迷心窍的就喜欢上他了。这几年你受苦了，是我对不起你，还有我的谢星。我马上就要下去和他道歉，给他赎罪了。他喃喃自语着：“谢怀，这些都不重要了，已经过去了。”我的内心毫无波澜。他脸色颓败的快要说不出话来，脸色苍白，几个字的挤出来，又问出了那个永远不会得到肯定回答的问题：“你可以原谅我吗？”我很平静地望着这张我曾经深爱过的脸，这是已经注定了结局的事情。谢星的死并不会因为你的一句对不起就能死而复生，我受的所有伤害也不会被磨灭。你要明白，你说对不起，我不是一定要说没关系的，我不会原谅你的，你保重。他一脸悲伤，手腕慢慢的滑落。说完后，我干脆利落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病房。身后传来谢怀的家人们哭得撕心裂肺的声音。我毫无留恋地默默走出医院，谢家的一切都跟我没有关系了。从此往事翻篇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